系。你谁呀、啊、你？我是吉利斯卡球总拉卡拉卡奇奥，柴小七。那我不是他老婆吗？那他为什么装作不认识我呢？我不管你来自哪里，你有什么目的，不要再骚扰。我们穿错了时间轨道，来到了你上次滞留地球的一年前。怪不得他不认识我呢，我们俩真的说压根没见过吗？你现在虽然一副很讨厌我的样子，用不了多长时间你就会爱上我。不知羞耻。荷尔蒙的味道。好的荷尔蒙。真是阴魂不散。小人人。只要你肯消失，我什么都可以补偿。你要干什么？是你这么大尺度吗？完美。没想到工作的时候这么有魅力。虽然帅倒有点老套，但架不住郎才女貌啊。在爱情里，最怕的不是犹豫不决，而是喜欢却不自知。并不是不相信爱情，只是我根本就没有想过自己会这么喜欢。小七，愿意做我的女朋友？